后2节晚自习，我们去负1层玩吧。趁着课间，豆豆这样邀请我。我们的高中学校对晚自习纪律抓得不严，每到后2节课的时间，值班老师就都默认回去休息了。因此，在这段时间里，学生们看漫画、聊天，甚至偷偷溜到其他班去玩一会儿，都不算什么罕见事。好啊，我当即答应。教学楼里有2层地下空间，只在碰到迎接新生和毕业典礼这种大型活动时会用到，平时很少有人去那儿。我和豆豆在之前曾趁着晚自习去负1、2楼探过几次，在里头肆无忌惮地谈天说地、追逐打闹，实在好玩。负1楼只有大灯，打开的话实在太醒目。我和豆豆又都胆子大，不怕黑，所以便干脆摸黑行动。玩了许久，估摸着快到放学时间，豆豆忽然提议道：“干脆我们再待一会儿，等放学，跟着大家一起出去得了。”也好啊，省得爬上爬下走楼梯了。不过，光在这儿待着也太无聊了，我们还能玩点什么打发时间呢？我们来玩数楼梯吧。数楼梯？不会是那个所谓的灵异游戏吧？没错，据说在夜里数楼梯，会发现楼梯比原来多了1级或者少了1级。这儿这么有氛围感，不玩这个也太可惜了。我心里有些抗拒。这里这么黑，在楼梯上摔了怎么办？哎呀，你不会害怕了吧？怕摔就一步一步慢慢挪呗，刚好消磨时间了。豆豆兴致冲冲，我看他这么执着，也不好意思再继续拒绝。于是我们2个就这样顺着楼梯，一级一级、一层一层地挪着步子。1、2、3、10、11， 11级台阶，不多不少。过了平台，又是一段楼梯。整个地下2层，这样的楼梯总共有4段。豆豆在台阶的左侧扶着扶手行动，我则在右侧扶着墙缓缓挪着步子。1、2、3、10、11， 1、2、3、10、11。越往下走，来自地面的声响就越小，整个空旷的地下楼层里，就只能听到我们2个低声数数的动静。我并不是很相信灵异之类的事情，但在这种氛围下，还是忍不住将心提到了嗓子眼儿。1、2、3、10、11。我松了一口气。4段楼梯，11级台阶，一个不多，一个不少。什么灵异游戏，果然都是唬人的。豆豆，我们回。2、3，他怎么开始重新数了？豆豆的声音从我的身边缓缓移动到了我的前方，就仿佛他继续走在不存在的台阶上，一级一级继续向前数着。他在和我开玩笑吗？豆豆，别闹了，这不好玩。5、6。豆豆的声音仍在远去，我慌了神，想要跑过去抓住他。然而地下2层漆黑一片，我胡乱抓了一通，什么也没有。他的声音远到只剩微弱的尾音了。我终于摸到了大灯的开关，一瞬间刺眼的光线涌入，将整个地下空间照得亮如白昼。而豆豆最后一丝缥缈的回音随着光线的出现彻底消散了。人呢？他人呢？我浑身发冷，几乎是连滚带爬地冲回了楼上。同学、保安、老师，还有谁能来找到豆豆？得知消息的老师和值班保安匆匆赶来，又匆匆报了警。一整夜，接着一整天，接着又是一整天，地下空间、教学楼、校园，甚至整个小区都快被翻了个底朝天，却仍旧毫无线索。豆豆就这样消失了。我把整件事的过程从头到尾说了无数遍，但没有任何一个人能相信这毫无头绪的荒谬的一切。地下2层的空间从此彻底封锁起来，这件事也就成了一桩悬案。
不久之后，我转校离开，从此再没有人主动向我询问过豆豆的事，我也再没有主动提起过豆豆的事。但没有人知道，也没有人相信。每当我独自一人行走在楼梯上时，耳边仍总是传来那些虚无缥缈的声音。3、4、豆豆5究竟已经数到了什么地方？7、 8、9、10。